那是高，只灌这个的。灌真的啊？哦，灌这个。这个小的。然后它拿起来是，就是正好那个五秒那个不好。搞糊啊！公饭的，再一个人搞饭噻，我才记了粉搞糊啊。这吃小吃个。小吃。小吃。我发现是了。他今天是年头9号了。小姐妹。一就可以了。啊，酱他用大块用大块的。这样他拿身上，这样。小牛的呀，这点会儿我以为他叫他口是干噻。啊是。对。主持人趴着。麻趴，麻花不多。趴。现用多啊？是啷子哦？这个。降了嘛？降了嘛？我还走了，要是降用大块的了。那个饭我家。是吧？这那里炒菜也可以。可以吗？不长香也很呐。 5块。啊？5块，4块5块，我这。我要付店看到，我本来买的，我后头我，他没得那样，我又没备钱去，他没得微信，后头我发现我高级了。这个冷酱的哈。看啥？这个香，这个调料这个吃，我的娃子啊。这个啊？哎呀，这嘛。我这样试着。大家小杨老师呢，我是在表述一下，这个他还给我一点姜，看这个啊，这个是那个他放在这个勺沟里面，我们这也是那种相当于那个东北那种地窖，对，我们叫勺沟。一般我们放的红薯啊，就是弄回来就给它放到这里面，还有就是这个生姜，然后放到这里面基本上都没什么烂，因为放了几年都没事的这种生姜，放几年都没事哈。这个的话，因为是放在这里面，所以说它没有见阳光，没见阳光的话，它就基本上不会说很老，就可以拿去吃。到时候我拿去尝一下，好。跟他那个吃腿那个安排呀，吃腿是你可以讲。你搞好多，够了没？啊？搞好多。没搞好多。没搞太多，你搞这种。在这里长得好。金巴江啊，你看着啥子？那个2斤嘛，3斤，他就想太强。这个好来了，给你切下。没空选，昨天捡辣子有给我干啥子？哪条？啊，树这个。哦。有没呢？够了，会够了。那个可以只干了不嘛？会够了，比如说。会够了。那个可以只干啥子？你看到你这个你长那么多，你个有带了。咦，过来，那个。哎呀，我爱尝下看好吃吗？你现在表述。可以吃没？可以吃的没有？你没多弄过来。酱都吃的这牙都吃不得嘛。你没多弄过来。你没多弄过来。那是有菜心的东西吃哪行啊？喂，吃点炒饭嘛。他拿2颗上来，我给2颗这个。啊，那么长。下够啊。这个像那样子的，这他拿个别的袋子整起差不多哦。别人给我个袋子嘛。你那个袋子装多少呀？看好吃不？一会儿我们切姜啊，都掐个酱包来切细炒辣子去了嘛。这个啊？我试了。切辣子啦，我们炒辣子还去看酱叶子炒去了嘛。
红了这来呀，你看个酱爷爷的富萨，香菜了嘛你？是富萨好，富萨吧？那个？你讲，我是搞富萨那个。哦，那样。啊，臭的。啊，再搞点给我爷爷，那个牙牙，这几颗都是。我吃了好多。这个切的细细的炒辣子好吃。可以没？四种。点片，来了，漏了哦。go。好，然后弄着可以了，对吧？要得哦。可以了，够了。得了，这个我从来没吃过的。没嘛，片段的吃了吗？咦，全漏了我哦。他说肯定漏了嘛。啊，漏了这行没有？啊？等着，我头你不用嘛，我是把片段的都拿出来了嘛。皮不断的这个是，你就慢。等着，我是练了用片段。你这还要把烧水倒进去，这个都是啊。哦，罐装的有啊。哎，可以啊，买点我都吃着啊。他也说是可以。那昨天咱们切这个吧？我帮你喊我切样样，在我们切啊，我切成比上可大了。啊是，你这点没搞了是吧？没有这样。真的？哎，这才重启。还重启啊？七真的。我再烧一个块钱的米。我要赶紧回去啊！赶紧回去就开始做那个，那个叫什么？开始做剁辣椒了。还有就是，因为这个本来是想到街上买的，今天没带零钱，没带现钱。那个阿姨呢又没有。住在爷爷的呀？啊？我说你表侄要费钱的。不怕吗？会微信支付了吗？我叫那个机器人那个，我发了微信认识了哦。他可能微信几百块几啊？收回家。带哈，里面是。现在把车停在这上面啊，因为今天呢，那个温度还是蛮高的，就差不多有30多度吧。放在下面呢，感觉那个车子要烧起来那种感觉哈，所以说是放在上面要收的好一点。只是每次稍微爬这一节节的坡呢，比较够呛，看哈，就爬这一点的坡。今天呢也是去赶得急去拿很多快递回来，就是一些小工具啊，还有一些小材料之类的哈，比如说手套，大家一直都关心我那个手套，就每次干活的时候都不戴手套哈。其实主要是我不怎么经常那个，就是戴手套呢不好干活，说句实话就。比如说扯草的时候，你戴手套呢，就不利于干活嘛。还有的时候就是别的时候，就戴着手套不太好操作这样子。不过有的时候还是需要的，所以说我到网上买了一点。到那个实体店呢还是有点贵，一双要3块钱，网上买就20块钱，20块钱左右就买10多双哈，就还是划得来一些的。今天还是得了一大袋，刚才到表叔家来，就拿了一点生姜回来哈。他那生姜说实话看起来真的很不错的，而且还得了一点那个生姜苗，到时候明天弄一点来尝尝哈。
走吧，现在我们回家了。这个里面呢是给花生买的猪肝，这袋子小袋那个红袋子提在里面，还有小白旺财他们都可以吃一点哈。因为那个花生这段时间有点太脱毛，它需要弄一点来补一补。给它吃那个什么，那猫粮呢，它又不吃了，现在挑食的，有点挑食啊。